近代的这个南韩这个政治史上呢，其实几位总统呢也几乎都不得善终，因此在南韩内部呢，现在传言纷纷哦，说呢为什么会有这种状况？就因为呢，竟然从国旗到青瓦台到首尔的清溪川风水都出了问题，就问一下这个世聪啊，而且他们还怪说都是日本人坏了他们的风水啊。没错，事实上，如果你韩国的历史来讲的话，最近包括说南北韩的分裂，或者是南韩本身的总统历任总统都不得善终这样来说，你要说，南韩好像韩国好像整个国运有点这个命运多舛的这个原因是不是受诅咒啊？对，那到底什么原因呢？事实上，他们就传言一个，就是说，因为啊，我们这个韩国被日本占据的时候啊，日本人在我们的韩国的风水上面动了这个手脚。好，那到底动了什么手脚呢？用到1910年呢，这个日本正式并吞韩国，然后在这边成立总督府以来了，他就说日本当时的命令所有的这个军官啊，或者说那种地图专家，那个所谓这个所谓风水专家去找这个韩国的这个龙脉，结果他们去找发现到整个这个韩国的龙脉之后，他们发现到说韩国其实有一条龙脉。我们知道，如果你看韩国的这个地图来说的话，它大概是这一边比较高，这边比较多山，这边都是这个丘陵或是平原的这个地方，所以有一条隐隐的这个龙脉。那这个龙脉是从中国而来，所以这个龙脉是从中国而来的龙脉。那这一根龙脉同时也是韩国的龙脉，所以他们当时你看他们在占领的时候，你看从朝鲜大宫殿啊、汉城的这个北玉山啊、开城的这个松玉山啊，然后包括说水源的这个八达山啊、平壤大城山、金刚山，还有义山等等，他全部都打下这个钢钉。那打下钢钉的话，为什么要打下这个钢钉？他就说我们准备把你们韩国定得死死的。好，那他怎么定得死死的？他这个钉子还不是用一般的这个钉子啊，他用的是什么钉子？他用的是他去找那个木头，就是日本不是有武士刀吗？武士刀它都这个刀柄这个地方是木头，对不对？他就一找那种过去日本的人用过，可能是知名武士或者是曾经武士留下来的武士刀，他们把刀柄削下来。刀柄削下来的时候呢，他们在刀柄在上面，对不对？下面用各个铁钉这样子，对，所以就让他们找那些地方就把它钉下去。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第一个就是因为日本的这个刀柄来说有日本的武士魂，也就是说我用日本的武士魂钉在你的龙脉上面，我要镇住你。镇住你们韩国人。对，那你想说，那我就这个韩国就把它找出来，把它拔掉就好。是啊。日本就很聪明，因为他用这个上面是木头，下面是铁钉，对不对？对。钉下去之后，木头在上面，可是木头经过几年了之后呢，它就不见了。会烂掉，所以你就找不到那个铁钉在什么地方啊，所以你顶多只能看到说有一个洞，但是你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所以你看他们这样，你会发现到说他们有这样子，有没有？你可以看到洞，但是你不知道那里下面是不是什么东西。对，因为那上面的木头已经消失不见了，所以他们用这样的方式。所以他就说，你看他故意用，而且为什么要360？他们一共定了365根，用意就是说1年365天嘛，天天镇住你，天天用我日本的武士魂镇住你，所以人家就说难怪，那个韩国人就说难怪。我们自从被这个韩国自从被这个日本统治之后，他们这样钉这个所谓的铁钉之后，我们韩国再也没有出什么历史上的这个大人物。那当然他们会把这个怪罪成日本嘛，这也不为过。好，那我们来讲。到底这个青瓦台到底出了什么问题？为什么？因为我们看到从这几年的这个韩国总统，对不对？从这个韩国分裂成这个南韩、北韩之后，对，你看从李承晚啦，然后朴正熙啦，每一个什么金大中、金泳三什么，几乎都还有卢武铉还跳崖自杀，真的都好惨呢，对不对？然后李明博被关，然后这个朴槿惠被关，关的被关呐，对，死的被死了。然后文在寅看起来也不太妙，那他想说，可能搞不好全世界最危险的工作就是韩国的总统，因为你一定不得善终。那到底是韩国的这个青瓦台的风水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其实，青瓦台的风水还真的出了非常大的问题。为什么这样讲？第一个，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是青瓦台的本身，对不对？青瓦台的，如果你用这个中国的风水来说，我们现在讲青瓦台为什么会在这个地方？如果你有去这个韩国观光的话，青瓦台的前面是景福宫。对，景福宫就是过去朝鲜王朝或者韩国他们王朝，他们王室就在这个地方，所以照理说这个是非常好的风水，因为它这个景福宫的最早的风水就是中国的风水师来看的，他挑了这个。以前我们知道首尔以前叫汉城嘛，那他挑了这个汉城这个地方，因为景福宫前面来说的话是面对着这个江，后面是山，所以它后面是山，你看就是后面这座山嘛，所以它是一个风水非常好的这个地方。它是玉带环腰对，没错，所以它非常风水非常好。那你知道还有一件事，如果你现在去景福宫前面来说的话，是一个非常大的马路，对，那边前面有什么世宗大王的这个雕像，还有这个李舜臣的雕像，那个是一个大的广场。那个广场以前是什么？你知道？以前是日本在这个地方
盖了一个朝鲜总督府，就在这个地方。而且他为什么？因为日本也是很会找风水，他去找了之后，他也认为说这个地方的确是中国看得很好，所以这个地方的确就是这个总督府，他就盖在这个地方。所以他其实总督府，你看，而且日本很故意哦，他总督府盖在景福宫前面，压着你景福宫。而且盖的还比你高，对，所以他就是在你前面，然后把你压着景福宫，所以然后你看不见全景，所以这就是日本人他当时盖的这样子一个状况哈。那好，那再往这个，其实日本还真的非常有意思，他除了在这个地方盖一个景福宫，而且这个盖一个这个总督府，那这个总督府呢，如果你从空中看，它是个日治。日本的日，所以它就是日本盖在这个地方，然后如果你再往这个我们刚才讲到世宗大王这个铜像，你再往前走的话，你再往前走会走到什么？走到现在的首尔市政厅。首尔市政厅现在有一个旧的跟一个新的，那旧的那个现在还保留着，那个如果你从天空看起来是个大。所以大日还有一个本在哪里？本是在首尔一个南山，我们都会去南山塔看那个夜景。他在南山这个地方盖了一个日本的朝鲜神社。那朝鲜神社它有一个非常长的这个表参道下来，表参道就是上山爬，你要去参拜之后上山爬的那个道。它那个道很像一个弓箭，你从上方看就是个本，然后本的那个箭就是朝向什么？射向北韩。那个地方就是日本的，就是韩国的龙脉，所以他们当初在首尔、在汉城也盖了非常多建筑物，就要镇住你相关的这个韩国。空中看就是大日本三个字。对，没错。那后来呢？因为后来韩国就觉得说你这个风水太险恶，所以他们就把这个总督府拆掉。总督府拆掉的话，就是景福宫在这个地方。那你要为什么后来又有青瓦台？其实青瓦台最早它是景福宫，就是韩国王室他们要这个就寝的地方，他们在后院这个地方就寝。那后来原本青瓦台，它在这个日本占领的时候，他们是朝鲜的总督，他在这个地方就晚上在这个地方休息。那后来美军占领这个韩国的时候，他也是把这个地方当成是他们的官邸。所以后来的这个李承晚他们就说，那我们就把这个地方设为我们的设为我们的总统府。那照理说，它的风水是非常好啊，对，就没想到它的风水就没有景福宫这么好。为什么？第一个，因为它的后面就直接靠着这个山，这个山叫做这个北岳山。北岳山其实是整个韩国的龙脉，但是它靠得太近。你们看，它逼得很近，有一点那种压迫感非常重的感觉。本来是背后有靠，对，现在变成反而会有压迫感。你看景福宫在这个地方就有点背后有靠，但是你靠得太近的时候，反而对你形成一种很巨大的压迫力在这个地方。然后再来就是说，因为如果以中国的风水来说，你靠山应该要靠得很稳。对，所以你靠山最好是那个山势会非常漂亮。对，但你有没有看？你仔细看那座山，后面你有没有看到光秃秃的？哎，真的，你看有几块大石头这样裸露在那个地方，你会觉得说整个看起来有点怪怪的，所以它变成是这样，它的靠山有一点这种所谓凶恶的气息外露在外面，所以它后面靠山是这样子。好，那再来就是。因为我们如果你再往前面去看的话，如果我们中国在看风水，有所谓的左青龙跟右白虎这样子，对不对？左青龙照理说左青龙右白虎来说，这两座山的时候呢，是要左青龙比较高，右白虎比较低。是啊，虎是伏虎嘛，对不对？是啊，青龙要飞龙在天嘛。可它刚好这两个是有点相反过来。就是这个白虎虎比较高，好像跳起来这样子，所以才变成是说，好像整个这个青瓦台的风水就因为这样变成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一个状况。另外还有什么原因呢？因为青瓦台它盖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如果你仔细看，它前面是个草坪，对不对？对。但是草坪这个地方有一条非常长的路，非常长的路这样贯穿到外面去，那这是怎么样？变成是一支箭射向青瓦台这样子，一个状况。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因为它是强迫在景福宫外面这个后面这边盖一个青瓦台，所以它的入口非常窄。也就是说，它不像很多那种总统府或什么，它前面都是很宽阔的地方，它没有这样，所以变成说它好像藏在里面这样子感觉，所以才会变成说韩国整个政府朝野都是。因为青瓦台的风水受到的影响，所以你凡是只要住进青瓦台的，通常都是不得善终的一个状况。这样子，哎，真的，你看，如果这一条路这样延伸出来，真的是一把箭射向青瓦台。所以呢，这整个风水来说都是不太好的这个格局，所以人家才说为什么而且人家说为什么青瓦台这个很有意思呢？因为青瓦台这个颜色啊，实际上也是很特别的颜色。因为人家说你应该用红色啦，或者用比较特别的颜色，但是当时韩国不知道为什么就说我们决定要用这种比较特殊的颜色。
那这个特殊颜色好像也没有办法为这个整个风水带来这个加分的这个状况。还有人讲说像灵堂的颜色。对，没错，你看起来就是很诡异嘛。所以整个这个青瓦台为什么会连年这个所谓风波不断，就是这样。好，那除了这个因为这样风波不断之外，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我们看李明博在这个当首尔市长的时候，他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就是整治这个清溪川。对，实际上如果你现在去首尔的话，你都会去看这个清溪川。清溪川其实是整治的非常好的一条这个路。一条这个川，那它其实是为什么？它其实是一条人工河，它不是这个所谓的自然形成的河哦，它是人工河。它是早年呢，这个韩国的王室呢，因为这个地方常常淹水，所以他们就命令人工挖出了这一条清溪川，所以它是一条人工河。那人工河因为后来淤积了。在朴正熙的时代，把它盖起来，盖起来之后，上面其实是有高速公路。那当时来说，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因为他说这一条这个清溪川，它其实是首尔的市中心，它是首尔市中心的这个一条路，所以它这条路，我这个清溪川最好不要让它浮现出来，就盖住这个清溪川会对首尔来说会比较好。对，但是这个因为清溪川后来这个所谓李明博上任之后就说，哎，我们不要这样，我们把它打开。我们把那个清溪川上面的这个高速公路把它拆掉，拆掉之后，我们为了要怎么清水公园啊，所以他就把这个清溪川的这个又把它浮现，把它浮现出来之后，这个人家就说糟糕，为什么？因为清溪川是在首尔的人字形风水上的腹地，也就是说，你原本在你的肚子上面开了一条线。原本你那条线是缝起来的嘛，对不对？你因为清溪川，因为后来这个朴正熙盖了这个高速公路把它遮起来，所以没有这一条路。但是你现在又把它打开，打开之后，在这个地方开了一条这个水在这个地方流，所以变成是说你好像是不断的失血的这个状况，这样一个情形发生嘛。太惨了吧？对啊，没一样好的哎。对，但所以李明博，你看，虽然说他因为清溪川整治获得了非常好的这个荣耀，可是你知道。李明博不能真正当上韩国总统之后，他也是风波不断。他一上任没多久就马上什么爆发那种美牛抗议啊，把他搞得几乎是天怒人怨。然后后来又什么党派之争啊，包括说他们跟这个所谓的亲北者这样子的这个跟这个包括说卢武铉他们这个斗争啊，包括然后经济下滑，然后田南舰的这个沉船事件啊，然后跟北韩的关系又降到冰点啊，还有延平岛的这个炮击等等都变成是这样。那还有另外一个是什么？还有人说是韩国的这个国旗出了问题，因为韩国的国旗是八卦，可是八卦你照说有八卦，但是它只用了4个卦，所以等于是你不是全部的4个卦这样的状况。另外一个对。另外一个就是说太极旗，过去来说的话，如果你用这个阴阳五行来说的话，它八卦是有所谓2个这个阴阳嘛，对不对？但是他把阴阳也拿掉，没有阴跟阳，所以整个看起来的话，整个韩国的国旗呢就出现一种阴阳不调和，然后八卦也不全的这个状况，所以让整个韩国的国运都有点不太好的这个情形。那当然了。这都是风水之说啦，那信不信由在你啦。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我们从一般人的角度来看，至少我觉得这个青瓦台的这个风水，我觉得可能是真的有相当大的问题。